刚让人捧梅于谦庆祝49岁生日，三人感情超亲密。凤凰网娱乐讯，1月24日是相声演员于谦的49岁生日，郭德纲和岳云鹏为其送上祝福，发文称：“于大爷，生日快乐！”郭德纲、岳云鹏为于谦庆生于谦生日。一早，郭德纲便在微博上送上了自己的祝福：“爸爸光阴任未老，吃喝抽烫着更尖，祝生日快乐。”稍后，岳云鹏转发并配文：“于大爷，生日快乐！”并晒出两个人的合照一张，分享。赞相关阅读。